当媳妇和我冷战2天后，饭也不做，饿了只管自己找吃的。我决定用放屁音效整整他，还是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开启整活模式。又开始吃了，这是铁心不跟我说话，给你来个狠的。神经病吧！你一边吃东西，你在那放屁，又是放屁。你不是不搭理我，你会说话干什么啊？你吃你的饭，我放我的平民，什么事儿啦？你以为我想搭理你吗？啊！臭！吃东西呢，影响食欲，知道不？这不吃的挺香吗？这次给你来个连环屁。哎呀，你们吃什么了呀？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我这没有夹住啊。都没见过这么窝囊的人，一边吃东西呢，吃东西呢，能出去放吧？啊！读了有点不得劲儿，我今天可是吃啥东西了？能滚出去吗？出去放行吗？啊！你怎么不处理啊？你叫我处理啊？你怎么不滚呢？行，我滚，行了吧？滚吧！吃饭也能遇见你这么恶心来的人！我他妈来了！你怎么又过来了？这个屋空气好啊，这个屋熏透了。不是你是个屁精吧？啊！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真受不了你！再放我揍你啊！吃饭都不准我在。还真能吃得下去，来个连汤带水。再见我的爱我的妈呀！你不是拿不动了吗？再见我的国手。我以为是个霹雳。如果不是亲眼快点，媳妇儿，上厕所给我拿点纸儿。我不该动了，我一动我怕逃出来了，快点！我的娘，你怎么不去厕所呀？你赶给我拿纸儿的，快点！等着。等会抹了一手黄豆酱。你还只该上厕所。睡觉，媳妇儿。